对，这样比较没有痛。然后那个刚好在这，那个比较多。对啊。你说毛虫还是狗？当然是毛虫。是要看看我去看那里，骑船好像完全不敢走路。哎，这个也可以啊。我们绕远路吧，从那边去吧。算了，不要。哎，你要拍谁？为什么是这里？可是这里反光哎。他们已经看起来了，怎么这样看两个？天气好啊，很闹很闹，歪歪头，你看一下，快点啦，歪歪右边。假如没太阳，那边好了，这样比较爽。